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的2月17号，星期三。川普的弹劾案结束了，对吧？那麦康奈尔呢？我就说真的是，比较怂啊。他是特别特别想能够弹劾川普，但是最后呢，实在是成功不了。然后成功不了之后呢，他自己呢不敢投，他自己呢这个投了呢这个无罪票，然后呢还唧唧歪歪啊。那川普呢，今天呢，终于呢算是这个正式的翻脸啊。川普今天呢发表公开信，正式呢向麦康奈尔呢宣战啊，彻底呢。翻脸啊！我来给你读读川普的这个公开信啊。川普说，共和党在麦康奈尔这样的政治领袖的领导下，永远不可能再受到尊重或强大。麦康奈尔致力于一切惯常的安于现状的政策，加上他缺乏政治洞察力、智慧、技巧和个性，使他迅速从多数党领袖变成了少数党领袖，就失去了参议院啊。而且情况呢只会越来越糟。民主党人和查克·舒默，查克·舒默是现在的这个参议院的多数党领袖啊，轻松的在操纵了麦康奈尔。他们从来呢没有过呢这么好的日子，而且呢他们想保持呢这种状态。我们知道我们的美国优先的议程呢是赢家，而不是麦康奈尔的呢华盛顿优先啊。麦康奈尔他认为麦康奈尔搞的是华盛顿这些政客呢优先，或者呢是拜登的呢美国 last， 就是美国呢最后啊。川普不是美国 first 嘛？他说拜登呢搞的是美国 last， 美国最后一个啊。在2020年，我获得了历史上所有在任总统中最多的选票，将近呢7500万张。每一位在任的众议院共和党人都赢得了几十年来的第一次胜利。我们翻转了15个席位，几乎让南希·佩洛西丢了工作。在98个有党派的立法机构中，共和党至少赢得了59个立法机构的多数席位，而民主党没有把任何一个立法机构由红翻蓝。而在麦康奈尔的参议院，在过去的两个选举周期中，一手挽救了至少12个参议院席位，仅在2020年的周期中就超过了8个席位。然后是乔治亚州的灾难。我应该赢得美国参议院的两个席位，但是麦康奈尔用600美元同民主党提出的200美元的经济刺激支票呢去竞赛，这成了民主党的主要的广告，而且是他们的关键的一招。麦康奈尔就把自己这个美国最不受欢迎的政客放到了广告中，导致呢乔治亚州许多共和党人投了民主党的票，或者干脆呢不投票，因为他们对自己无能的州长布莱恩·坎普、州务卿布拉德·拉芬斯伯格以及共和党在2020年总统选举期间没有做好选举程序工作感到极度的痛苦和悲观。在乔治亚州和其他的某些摇摆州，这完全是一场呢选举灾难。麦康奈尔什么都没有做，也永远不会做需要做的事情来确保未来的公平和公正的选举制度，他不具备这样的能力，从来没有，也永远不会有。我唯一的遗憾就是麦康奈尔在2020年的大选中，在伟大的肯塔基州人民面前祈求我的支持，我给予了他支持。他从落后1个百分点到最后赢了20个百分点，他忘得太快了。如果没有我的支持，麦康奈尔会输得很惨。现在他的数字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低，他正在摧毁参议院的共和党一方，严重伤害了我们的国家。同样，麦康奈尔在中国问题上也没有任何的公信力，因为他的家族持有大量的中国商业股份，他的老婆赵小兰跟中国各种不清不楚的，还有他赵兰家族在中国做大量的生意啊，他对这一巨大的经济和军事威胁无所作为。麦康奈尔是一个阴沉、阴郁、没有笑容的政治黑客。如果共和党参议员要和他在一起，他们将不会再赢。他永远不会做需要做的事情，也不会做对我们国家有利的事情。在必要和适当的情况下，我会支持那些投身让美国再次伟大和美国优先政策的主要的这个选举的这个对手，就是说只要能把麦康奈尔做掉啊。这我们需要卓越、强大、深思熟虑和富有同情心的领导层。在疫情之前，我们创造了我国历史上最伟大的经济和就业数字，同样在疫情之后，我们的经济复苏也是世界上最好的。我们削减了税收和法规，重建了军队，照顾了我们的退伍军人，实现了能源独立，修建了隔离墙，阻止了非法移民大量流入我国。而现在非法移民正在涌入，管道这个输油管道被切断，税收将增加，我们将不再是一个能源独立的国家。这是我们国家的重要时刻，我们不能让这些三流的领导人来决定我们的未来。那这是川普的这个公开信的全文啊。那实际上呢，我觉得就是说已经非常的明确了。其实之前呢，我就已经说了，对吧？很多人呢，可能这一时之间呢接受不了。
不管你接受得了还是接受不了，我想现在川普的这种公开信已经非常非常明确了，四年之后川普一定会卷土重来，不光是四年之后，两年之后的这个中期选举川普呢就会积极参与，四年之后的总统大选川普呢肯定呢要再卷土重来的，能不能成功咱们放一边，但是呢来是肯定的，好不好？我现在呢我不是说我要强调一遍，因为很多人过两年可能要说了，你不是说川普一定能赢吗？现在我没有说他未来四年会不会一定能赢，但是他肯定呢是要参与，而我认为啊，大选能不能赢我们后面再说啊。我认为在初选的话，以目前来看他在初选获胜的可能性比较大，共和党党内现在没有任何一个人有这种个人魅力能够跟川普呢去这个竞争。这一次的总统日啊，在佛罗里达川普的这个驻地去了几十万人去这个游行庆祝，然后呢川普出现了之后呢，大家也能看到网上能看到相关的这个视频，你就可以看到老百姓对川普的这种热情和这种喜爱啊。那目前来讲，不要说共和党党内，全美国范围之内没有任何一个政客能有他的这种个人魅力和这种呢煽动性啊。对，就比较之下，这个拜登在这个总统日的时候发表的讲话，在全美国最后在 YouTube 上反正显示只有四万多人看，那川普呢在那边就车队一过几十万人到，所以呢你要明白啊，一旦当你没有了缺席选票，没有邮寄选票的时候，死人是不可能去投票站投票的。就说四年之后怎么办？怎么能够在四年之后继续维持邮寄选票？至于民主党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旦没有了这个的话，那么你怎么从坟墓里把他们拉出来？这期讲到这里吧，谢谢大家。